12月5日，日军飞机一波接一波掠过南京上空，炸弹雨点般坠下，六朝古都笼罩在浓浓烟火之中，四下里都嘶鸣着空袭警报，到处都是逃窜的人群。数以万计的南京市民在轰炸中流离失所，只能涌进国际安全区去寻求庇护。喂，唐山镇遭到攻击，芜湖怎么样？是不是还在我们手里？喂，听到吗？什么情况？喂。柳川平助率领的中路日军已经抵达栖霞山、汤山、淳化一线的外围阵地。牛岛真雄和国旗登率领的南路日军进入芜湖，距离南京城下只有100多公里。狄州立兵率领的北路日军沿长江一路西来，直逼栖霞山。面对来势汹汹的3路日军，中国军队第74军防守南路，第66军防守中路，防守北路的则是第83军。51师守军奋勇抵抗，杀敌甚多，居然坚守阵地达2天之久。由于没有后援兵力，该阵失守。南路日军第6师团占领牛首山后，主力向中华门推进；第9师团占领大孝场机场后，向光华门、通济门推进；中路日军第16师团占领汤山后，直奔麒麟门、白水桥。12月9日，日军进抵南京城下。司令官殿。これは投降勧告書だ。この講和条約が結ばれ、平和的に南京に入ることができれば、傷者の数も減らすことができる。ああ、上海での我が軍の犠牲が多すぎたからな。はい。100万日军已包围南京，贵军若侥幸应战，南京必然沦陷，钱财文化尽为灰烬。故本司令官奉劝贵军和平开放南京城。如果12月10日正午仍得不到任何答复，日军将开始进攻南京。大日本华中方面军司令官松井石根。我既然向委员长立了军令状，就是松井石根站在我的面前，我也不投降。还是那句话，是与南京城共存亡。命令：搜查劝降书，军心不可动摇，民心不可动摇。上海能打3个月，南京为什么不能打3个月啊？对，我要背水一战。命令：所有船只由司令部统一调拨，关闭所有码头，任何人及部队没有命令不得渡江，违者就地正法。是。司令官殿、司令官殿、もし中国軍が投降を受け入れるならば、今双方の代表が中山門に着いたはずです。中国人はなぜなかなか来ないのだ。
待ちますか。あと10分待て。司令官殿、知らせは参りません。もう1時間も過ぎております。司令官殿。中国人は降参しないはずだ。よしやれ。12月10日午后1时，日军华中方面军司令官松井石根下令向南京发起总攻。日军第6师团突破第58师防线，从正南方猛攻第88师雨花台阵地。日军在炮兵及战车掩护下，向第151旅水西门外阵地猛烈攻击。日军第16师团步兵第33联队在重炮掩护下，向紫金山顶峰发起攻击。司令官殿、第16師団は紫金山を猛攻撃中。本日中には占領できると思います。第6師団は宇海台と中山門を攻撃し、本日占領できます。南京政府軍は我々が包囲し、城内から出られません。よーし。南京が見えたな。そうです。南京城を開ける鍵は我らの手中です。
12月12日，日军突入中华门、中山门。这一天，日军5个师团对南京城廓阵地以及南京城垣的攻击达到了疯狂的白热化程度。中午前后，日军攻破中华门，第88师被迫撤出战斗。为了躲避战火，各国使馆外交官、新闻记者与中外难民一起，准备登上英国商船撤离南京。南京から逃げ出した難民船のようであります。難民？配送してきた軍隊ではないのか。南京の前線に連絡しましょうか。間に合うものか。砲兵に直ちに砲撃命令だ。南京から逃げ出す船は全て阻止せよ。大佐殿、この船は外国船のようです。英国のレディーバード号です。偵察の電報です。読め。ウコと南京の中間に3隻のスタンダード石油会社の石油船と米国護衛艦パナイ号が停泊しております。砲兵に命じてレディーバード号を攻撃させ、航空隊に命じてパナイ号を攻撃撃沈させよ。大佐殿、これは米英の船です。下手すると国際的事件になります。満州事変、上海事変、北市事変、どれも我ら陸軍がやったんだ。一兵卒が大きな事件に関われるのだ。いいじゃないか。早くやれ。はい。怎么都撤下来了？这艘团他们先撤了，我们左翼也被敌人给占了。
委座守御。扬州顾祝同总司令急转南京唐总司令，罗留副总司令，首都如情势不能久守时，可相机撤退。蒋中正，民国26年12月12日。现在我宣布撤退命令：今天晚上8点，部队开始撤退，除宪兵、特种兵，卫戍司令部由下关码头撤退，其他主要部队从中华门、中山门开始突围。长官，那是日军的正面，恐怕不成。如果不能成建制，就化整为零，然后在芜湖以西、浙江以北集结，一江门码头有36师警戒，掩护撤退。是，不服从命令者射杀无论。是，陈一吧。南京完了。日军相继占领水西门、通济门、光华门，南京各重要屏障相继失守。1937年12月13日，日军第6师团浩浩荡荡地涌进了早已在炮击中洞开的中华门，侵略者登上早已千疮百孔的古老城垣，金陵城头飘起了太阳旗。苦守了2周的南京保卫战结束，南京沦陷。还有就是，日本方面又在原来6条的基础上，又增加了3条：一、放弃容共、抗日及反满政策；二、扩大华北、华中、内蒙的非武装地带；第三，承认内蒙古自治及华北特殊政权。并保证出兵。那么现在一共是9条了。这些个条件是这些年日本未能得逞的老调调。为内蒙古自治，实际上就等于扩大了华北不驻兵的区域。在华北战场啊，他们打不走我们八路军，而且我们会越打越大。还有啊，他们要求改善关税，实际上就是他们要求降低日货的进口关税，把更重的负担扔给我们中国人。毛主席，您认为国民政府会是什么态度？我估计啊，蒋介石先生不会同意这些条件的。可是汪精卫和他的团体虽自称低调，却一直与抗战高唱反调，大肆鼓吹战必败、和未必大乱的投降言论。我们共产党人一定要站出来，将这种亡国论狠狠地驳一驳。要告诉博古和恩来同志，一定要用上一切的力量，支持并鼓励蒋介石和国民党政府坚定抗战的决心。赵明，有大事了。汪主席，日本朋友捎给我们一个消息，这是日本刚刚做出的决定，他们将马上通知中国政府，帝国军队在攻陷南京后，仍然会给中国国民政府最后反省的机会，可以继续等待。帝国政府期待能够与中国政府真诚合作，建立新的政权。
周明，千载难逢啊！俺の命令を伝え。入場次第捕虜全員を殺害せ。はっ。焼き捨て、一文字も残すな。はっ。城内に残った敵を粛清せよ。おとなしく従う者が平民、従わない者は敵だ。はっ。日本侵略军侵占南京后，在日本华中方面军司令官松井石根和第6师团师团长谷寿夫指挥下，在全城进行了40多天的血腥屠杀。15日，已解除武装的军人9000余人被押往鱼雷营屠杀。日军疯狂的强奸、屠杀，惊恐万分的女人和孩子们纷纷涌入安全区，最多时超过1万人。实际上，安全区对妇女来说，并非真正的安全之地。日军强行闯入安全区，到金陵女子学院，强奸妇女，抢劫钱财。在占领后的1个月中，南京市内就发生了2万起左右的强奸事件，连8、9岁的幼女和70多岁的老妪都不能幸免。许多妇女在惨遭蹂躏后，又惨遭杀害。日军暴行的高潮从1937年12月13日攻占南京开始，持续了6周。在大屠杀中，有30万以上的中国平民和战俘被日军杀害，约2万中国妇女遭日军奸淫，南京城的1/3被日军纵火烧毁，南京城变成了人间地狱。而这场惨绝人寰的大屠杀，成为了人类文明史上最黑暗的一页。南京は陸長のことだ。大日本の皇軍が歴史を塗り替えました。陛下が歴史を書き換えられたのであります。南京占領はこの歴史の序章に過ぎぬ。東南アジア、豪州も含んだ大歴史が書かれました。陛下の筆によって。今考えておるのは、中国のめどが立てば次はソ連だ。北進は我が国の国策である。ドイツ外相リッベントロップから
ヒトラーの伝言が届きました。ドイツが欧州またはソ連で行動を起こすとき、日本は必ずドイツの側に立ってほしい。また軍事行動も起こしてほしいと。中国の首都は陥落した。中国は神戸を垂れるであろうか。そうすると思います。私もそう思います。来，都把这个挂起来啊！这行吗？都挂往这儿挂成吗？这边这样呢？来，过来，来这边，往上点，往上点。哎，好。李侍卫，李侍卫，啊，在。拿过来。你这是要干什么呀？回您的话，这都是吉冈运用挂吩咐的。今晚全城各处必须燃放庆贺烟花，连皇宫也不能例外。再举高点。哎，好。李侍卫，在。皇上怕吵闹，还是把他们拿远些放吧。是。赶紧的，快点，赶紧拿走，别惊着皇上了。快点这边。皇上，这是在放庆贺烟花呢。皇上，吉冈运用挂求见。请。皇帝陛下。皇帝陛下。大日本皇軍が南京を陥落。これほどめでたいことはありませんので、皇帝陛下には明日、天照大神にお参りしていただきます。天照大神。我已经发去贺电了。祝電はすでに送りました。会場の準備はすでに済んでおり、儀式に参加いただく各界の方々や政府関係者への連絡もすでに済んでおります。皇帝陛下にはお早めにご準備いただきたいと思っております。明日はいかなる間違いもあってはなりません。不可有什么差错。天照大神是个什么东西？这天照大神是个女的，据说是日本天皇的始祖，也是神道教的最高神灵。
夫人，请。夫人，我昨天来的时候，梅先生还好好的，这是怎么了？为了准备您邀约的演出，昨晚在外边排练，出汗着了凉，早起就开始发烧。对不起，想让11年前在东京的盛况再现于中国南京。看样子，家父这个心愿要落空了。梅先生时常提起您父亲，说他是日本能剧的第一大师。当年家父带着能剧团，跟梅先生合演了一曲《霸王别姬》，堪称经典。夫人，夫人，您看。夫人，我可以看看吗？39度を。森田さん、これで歌えますかな？让梅先生好好休息吧。それでは、南京占領祝賀式典はどうなる？梅先生，希望您能早日康复。夫人告辞。吴大夫，不会烧坏了吧？不知道，好人打上一支盘尼西林都会烧个2、3天呢。梅先生已经连打了3针了，我佩服他的骨气。为了不给日本人唱戏，他是豁出命去了。志芳，给我水，水，来，快，快，没事没事。给，哎呦，这手发的是真够高的，哎，没事儿。我呀打小练功，底子好着呢，放心吧，没事儿。But it's general knowledge that the capital of Nanjing is occupied by Japanese. The Chinese will yield and bend. 日本占领了首都南京，是不是意味着要亡国啊？日本人想通过占领首都来逼我屈服，坚持抗战，首都一定会夺回来的。正义和非正义的较量，历来都是以非正义的失败而告终啊。再说了，他们日本国就这么大一个地方，侵略中国却是东边要打，西边他也要打。你说他能不失败吗？ They're destined for failure. Seems my husband was right. He said that Mao Zedong is very charismatic and outspoken. 他说他先生说您很有魅力，讲话特别有煽动性。你的丈夫是一个很优秀的人才， Your husband is an exceptional man. 他把中国介绍给了世界。我看你也可以继续他的作用吗？ I believe you can 可以把中国南京实现以后中国人民的态度告诉给全世界。中国一定会打下去的。 We will continue to fight. 只有一句话，中国人绝不会低下头，反而会把自己的胸膛
挺起来的。Mr. President, Mr. Simpson is here. Did you see the newspaper? The attack on Nanjing is really outrageous. I've got something much more shocking than this newspaper. Oh? This is a documentary film which is popular in the U.S. recently. Mr. President. What is this about? You remember the Panay incident? When the Japanese sank our warship that was evacuating civilians from Nanjing. The Japanese claim that their pilot mistook our warship for a Chinese warship. That's pure Japanese bullshit. This tape clearly shows the face of a Japanese pilot facing the eye-catching logo on our ship. This was a premeditated act. How dare the Japanese attack American vessels on the Yangtze River? But 300,000 people were massacred by the Japanese in Nanjing. We must take substantive action against them. Immediately lodge a protest against Japan. Tell them we expect a specific explanation about their actions. So for now, we just acquiesce to all their evil acts. I've always said war is a plague. Americans do not want to be involved in war. The Japanese make me nervous. The important thing now is the Japan market is critical to the American economy. So what do we do now? In order to maintain peace in the Far East, we may need to take substantive action, not just aid the Chinese morally. What shall we do? In the current situation, it's too early to take any action. When will America take the threat of Japan seriously? America is not ready for a war with Japan. As long as Japan does not act recklessly, I will take actions to minimize the risk. Excellent. The British ambassador to Tokyo said in his report that the Germans are planning anti-Japanese activities in China. They show a close friendship on the surface, but still they sell weapons to China. Well, Germany is unwilling to see their painstaking efforts reduced and taken over by Japan in China. On the other hand, Britain is in a difficult and delicate position to contain this potential enemy. A German expansionism is obvious. Did you know that Hitler has prohibited discussing the Nanjing massacre in Germany? How comes Hitler keeps hiding the ugly truth to the German population about what Japan did in China? Seems conflicting with their own interest by helping China. He wants them hampered in China. In his own words, he declared that Japan is against Anglo-American relations. It appears that they want a bigger piece of steak on their plate. That's right. That'll be better. 森森，校长，怎么样？这是郭泰祺发来的电函。按照校长的训示，他已经召回国联，要求他们马上采取措施，制止日本人的侵略和暴行。但是国联迟迟没有反应。英国回答得如此干脆，直接拒绝向中国的军事援助和财政援助。是的，郭泰祺已经得到英国明确表示，说任何给中国的援助，最终必将落入苏联手中。首先，我们要完成这次部队的集结。在叶挺和项英同志回来之前，有些工作
我们可以先搞起来。好，我们虽然已经通知大家到皖南歙县来集中，但由于南方各地的红军游击队原先分散在8个省、14个地区、40多个县，再加上地方反动武装的层层阻挠，说实话，咱们部队集结起来真的是困难很大。到目前为止，国民政府其实只给了新四军一个空的番号，除了宣布叶挺为军长之外，其他有关编制、装备、补给和指挥机构等问题都还没有下文，许多工作很难开展。新四军是共产党的队伍，蒋介石他支持要干，不支持我们也要干。这段时间啊，陈毅同志派我到苏中和苏南去了几趟，带回来这张地图，过去看看。好，走。来，行。大家请看，这是苏南的茅山地区，它是一片起伏不大的丘陵，向外可以辐射到镇江、句容、丹阳和金坛。但是这地方除了几座小山之外，大多是平原啊，怎么能打游击战呢？我观察过，这一带啊是平原水网地形，虽然平坦，但河道交错，敌人通常只能通过几条公路来回运动。但是红军没有在平原打游击的经验，而且中央指示也是开展山地游击战，这件事是不是再考虑一下？从军事上看，如果新四军东进江苏，挺进茅山，不仅可以在沪宁铁路和京杭公路之间建立敌后抗日根据地，还可以威慑南京、芜湖和镇江的日寇，这无疑是在敌人的心脏插下了一把锋利的尖刀啊！说得好，东进，新四军一定要东进。我们要学会在平原开展游击战，因为只有这样，新四军才能真正成为共产党在南方的战略队伍。因为只有这样，我们才能打造一支中島君、今や南京城にあるものすべて16師団の戦利品になったな。入り口に立っている保証兵でさえあれやこれや実家に送っておるな。好きなだけかさらっていくのは何も16師団だけではありません。好奇心がありますから、これも戦場での真理というもの。気持ちはよくわかります。親王殿下、これは民国本の王陽明文集であります。なかなか面白いものかと。素晴らしいものだ。戦争で負けた側にとって所有権を無視されるのは辛いことだが、勝利した皇軍から見るとこれは決して戦場の道徳に反するものではない。ただ一部の英米人が南京におけるいわゆる大虐殺を批判しており、さらにいくつかの国際団体から日本政府に抗議の声が上がっている。これは我らの印象を傷つけるものである。シナ人などどうということもありません。シナ人への処置は言わず、認めず、広めずであります。分かっておればよい。この本は後で拝読いたそう。
それから橋本金太郎を探すのだ。あいつは人殺しに来るって。大砲で長江に停泊している英国の軍艦も撃沈した。まったく頭が痛いことをしたものだ。私も奴の肝っ玉には逆に感心してしまいます。うん尊敬的斯大林同志，这是蒋委员长让我转交给您的信。中国政府希望苏联对日作战。Говоря откровенно, для обеспечения безопасности на Дальнем Востоке хорошие отношения между Китаем и Советским Союзом очень важны. Советский Союз не может объявить войну Японии. Это поставит нас в невыгодное положение на международной арене. 我想提醒贵国政府的是，日本的野心不只是中国，他们最终的目的是独霸东亚。Но мы пока не видели ни одного человека на нашей земле. 自打抗战以来，你们的志愿给了我们人民最大的鼓舞，所以希望贵国再次对我国增加5000万美金的借款。Хорошо, без проблем. Мы перечислим вам необходимую сумму, чтобы вы могли купить военную технику. Но постоянно надеяться на помощь извне не стоит. Вам нужно самим развивать свою военную промышленность. 我代表中国人民对苏联的援助表示感谢。另外，我想就中国新建铁路问题与您协商，希望苏联能够帮助中国建成一条贯穿新疆的铁路线。Нет. Вы должны построить в первую очередь военную промышленность. Можем оказать вам техническую поддержку, дать вам инструкторов. 我会把你所说的话如实的汇报给国民政府，中国也会在贵国的支持下奋勇抗战，竭尽全力。谢谢。До свидания, товарищ. 告辞了。警卫团呢？警卫团怎么没来啊？别喊了，警卫团被鬼子打散了。这帮该死的小鬼子，搞了个突然袭击。报告，前面的汾河渡口已经被日军堵死了，我们无路可退了，长官。别慌，慌什么？一直往那个方向，翻过几条山梁，到山里面就安全了。长官，那边可是八路军的地盘啊！现在管什么8路9路的？走，赶紧撤！下马！撤！快撤！快撤！电筒不能丢，电台也不能丢！快！你们还背着那点银元干什么？奇怪呀，长官。好像是有人在替我们阻击日军。是我们自己人吗？
听枪声，没有重武器，应该是八路。哦，这支部队素质不错。刚才咱们路过那道山梁，居然没有发现他们设伏的阵地。依您看，那阵地还能布多少兵啊？这么点大的阵地，最多能布置1个连。1个连？嗯，那可撑不了多久啊！长官，咱们还是赶紧撤吧，您的安全要紧啊！走，走。长官，前面就是进山的路了，到了这里我们就安全了。让弟兄们休息会儿吧。休息会儿。好，兄弟们，原地休息，歇会儿，歇会儿。真是支好部队啊！都打到这个时候了，还能搞反冲锋，难得呀。估计也拼得差不多了。这个连呢，完了。啊，去查查，那是谁的部队？我要嘉奖他们。长官，你看，那边有情况，有人来了。望远镜。八路军。走，看看去。走。好样的！八路群115师686团312连长王永禄向你报告，我连奉命实施阻击掩护，现已完成任务。这是你们遗留的马，还有那些包裹。啊，好啊。部队的伤亡情况怎么样？我连伤亡16人。哎，刚才那阵冲锋号是怎么回事？连长看见你们已经进入了安全地带了，就让我吹冲锋号。冲锋号一响，大家一起喊杀。鬼子以为我们要冲锋了，赶紧退下去开炮。他们不会想到，等他们的炮弹落到阵地上的时候，我们早就已经撤出了山头。这是游击战术，我们人少，装备差，对付鬼子也只好用这种办法。好样的，好，这游击战打得好啊！兄弟啊，你可立了大功了，知道吗？站在你面前的这位，可是咱们2战区魏副司令长官魏立煌将军。我知道。哦，你知道啊？我参军后打的第1仗，当时的战斗口号就是“消灭第10师，活捉魏立煌”。哎，那一仗，我的2个哥哥都牺牲了，可惜没能抓住你。当年你想抓我，现在又为什么愿意救我呢？当年我们打你，是因为你进犯红色苏区；今天救你，是因为我们执行党的抗日统一战线。哎，兄弟，我们想去西安，走哪条路比较好？南边和东边的汾河沿线都已经被日军封锁了。要想安全的话，往西北，过黄河走陕北，或许你们还能到延安去看一看呢。
延安。请等一下。报告主席，卡尔逊先生到了。卡尔逊先生，欢迎你啊！坐坐坐，来。我听说啊，你已经到华北战场考察过了，有些什么体会啊？我看到中国的士兵正在以血肉之躯抵抗着日本的飞机、坦克和大炮，这是很英勇的，但也令人担忧。卡尔逊先生啊，战争啊肯定是非常残酷的，但是呢，也不必太过于忧虑啊。我们中国就像一个大水缸，而日本人呢，总是想用小半桶水就把这个水缸装满，结果就是他的军队开到一个地方，我们就转移到另外一个地方，他们追上了以后啊，我们又转回去了。日军的问题在于啊，他们兵力不足，不可能面面俱到，所以啊，只要我们坚决抵抗，日本就无法控制中国。可事实是，日军已经占领了太原，并且正在围攻五台山的八路军。从表面上看是这样的，不过呢，我们也可以换另外一种看法。比方说，日军占领了太原，在晋东北的五台山有聂荣臻指挥的部队，晋西北有贺龙，晋西南有林彪，晋东南有刘伯承。我们站住了山西的4个角，对侵占太原的日军形成围困之势，在战略上处于机动的位置。你这个说法很有意思。还可以有另外一种围困，那就是美国、苏联和我们中国联合起来围困日本，那将是一种国际的围困呐。我个人倒是很希望会出现这样的形势。卡尔逊先生啊，我听说啊，你跟我们八路军在第1号啊活动过。这里啊有件皮衣，是我们缴获的日军的战利品，就送给你做个纪念吧。谢谢，这个礼物实在太珍贵了，我一定会告诉罗斯福总统的。哦，你会在罗斯福总统面前怎么评价我们啊？我会告诉他，毛泽东是一个了不起的战略家和梦想家。当然，他首先是个伟大的天才。哎，可农啊，孙夫人怎么样？孙夫人已到香港，一路上由李兰同志全权负责，行程十分安全。很好，转告廖承志同志和香港办事处的全体同志，保护宋先生的安全是他们最重要的工作。是，李兰同志还说，宋先生准备在香港成立保卫中国同盟，我们全力支持他。好。宋先生，有客人来了。孙夫人，陈先生到了。好，孙夫人，陈先生你好。很高兴见到您，坐吧。请。夫人请。孙夫人，我一接到你的信，就立刻发起了组织新加坡的筹赈会，1个月就募捐了1000万新元。孙夫人，你看看怎么协调，把它分派给国内抗日的第一线。您辛苦了。孙先生在世时曾说过，华侨是革命之母。当年您为推翻清王朝的革命事业一再慷慨解囊，现在抗日战争打响，您又冲在了募捐第一线，太感谢您了。夫人过奖了。抗日嘛，是每个炎黄子孙的责任和本分呐。您说的是。前一阵子赴美的司徒美堂先生也给我回信了，他在纽约也发动了华侨抗日救国筹饷总会，
南洋的事就仰仗先生了。麻烦您转告南洋所有的爱国侨胞，他们的每一块捐款都会由我带人亲自分派到最需要的地方。好的，好的，好的。夫人，您为国事日夜操劳，还请保重身体呀。是啊，陈先生说的对，孙夫人为了国事日夜操劳，真的要保重身体啊。任重道远，彼此珍重。中央政治局近期召开会议，主要内容是国共两党的关系问题和抗战的军事问题。会议认为，中国必将取得抗战的最后胜利，中央坚决反对妥协。在南京失陷之前，果然有一个低调俱乐部，地址就在南京中山西路西流湾的周佛海家。他们常常以聚餐的形式，参加的人有文人、教授，其中包括胡适、高宗武、陶希圣。他们公开反对政府抗战，说长期抗战、焦土抗战是唱高调。他们背后应该是汪精卫。是这样的，据我们了解，汪精卫一直保持和日本人的接触。所以呀，我们现在的任务就是组织人走到人民中去，宣传抗战，宣传统一战线，宣传八路军、新四军。金山、赵丹、白杨都已经到了汉口，告诉他们，欢迎我们的孩子剧团走上街头，积极宣传抗战，反对妥协。好。同时啊，我还有一个想法，在政治上旗帜鲜明的反对妥协，在军事上，除了八路军、新四军积极的进行抗战之外，还要发挥我们新华日报的作用。毛先生，这么晚了还来打扰你，实在抱歉啊。没关系啊，我这个人有个不好的习惯，就是经常白天休息，晚上工作。哦，其实啊，我和梁先生在很早以前就见过面了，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啊？哦，民国7年，我在北京大学做一个小小的图书管理员，住在豆腐池胡同杨怀忠先生的家里。那个时候，梁先生是大学讲师，经常来杨先生家串门，每一次来都是我开的门呐。哦，是的，是的，有这回事啊！你的记性真好。梁先生啊，多年不见，这次来延安有何指教啊？哦，指教不敢当，不敢当啊。这次来延安呢，我完全是抱着讨教的态度的。老实说，我对目前抗战的情况是非常的失望。战场上，中国军队节节败退，政府里上上下下缺乏信心，社会各界的情绪也十分的悲观。我担心呢，如此下去，中国的前途何在？中国会灭亡吗？梁先生啊，大可不必悲观，中国不会灭亡。毛先生何以如此肯定？对于战争问题，首先要分析双方的特点。日本它的优势是其军事力量强大，而它的弱势呢，就是人力物力不足。最重要的是他们战争的性质是反动的，在国际上处于不利的地位。反之呢，中国的军事力量较弱，但是我们的战争是正义的，可以得到国际社会的帮助和支持，并且我们还具有大国的条件，可以支持长期的战争。两相比较，日本只有一个优势，而中国的优势呢却有3个，这就决定了战争的获胜方是中国，而不是他们日本。可现实是，日军正在获得节节的胜利，中国军队正遭遇失败这是因为目前敌我双方的军事力量过于悬殊，
以至于掩盖了中国在其他方面的优势。但只要我们采取了正确的战略方针，最终的结局是中国必胜，日本必败。毛先生对如何抗战有何高见？3个字：持久战。战争的第一阶段必然是敌人进攻，我们防御。第2阶段呢，则会因为双方的力量平衡而形成战略相持阶段，这是敌我转变力量的枢纽。而国民党只看到持久战，又不承认战略的3阶段论，尤其是有一个很长的战略相持阶段，那就等于穿着持久战外衣的速胜论。而第3个阶段将是我们发起战略反攻，迫使敌人撤退。这就是中日战争的基本趋势。这么说，中国不会灭亡，但是也不能迅速获胜。对，不能速胜。在战略相持阶段，共产党及其领导的敌后军民的游击战将上升为主要作战形式。毛主席还在跟梁先生谈话呢。是啊，他们已经谈了4个多小时了。是吗？你这样，赶紧叫炊事班，给他们送点夜宵过去，去吧。是。可你说的游击战，究竟算是进攻呢，还是防御？是辅助的进攻，也是积极的防御。因为抗日战争的本质就是一场消耗战，而游击战则恰好是消耗敌人、保存自己的最好手段。主席，工作这么久了，吃点东西吧。好，放下放下。梁先生，这既是夜宵，也可以算是早餐喽。我只吃素的。素的全都是素的，我们可是同一战线嘛。好，毛先生啊，这几年来，对于抗战的前景和如何抗战的问题，没有人能够让我如此的信服。我也从没有看到过这样的文章。今天你的一席话，让我豁然开朗，精神振奋。梁先生，你太过奖了哦。不，你对抗战未来的高见，无论如何的褒奖都不过分。我倒是恳请你能够把这些见解写成专著，广为发表。相信一定会对中国的命运产生巨大的影响。梁先生啊，实不相瞒，我现在正在酝酿写这么一本书，书名我都想好了，就叫做《论持久战》。请。宋先生，李兰同志来了。对不起，打扰先生了。您请坐吧。知道你来，一定是有大事的，你说吧。先生，周副主席来电，说加拿大有一个医疗队来帮助中国人民的抗日战争，听说已经到香港了。先生知道，香港有一个国民党专门接收物资的小组，以前这些救援物资呢，都由他们接收，并且把这些物资都送到了国民党军队那里。唯独在前方浴血奋战的8路军和新四军那里，一点都没有得到。好在这个医疗队带来了一些先进的物资和先进的医疗器械，更关键的是，还有一位非常出色的外科医生。
叫什么名字？诺尔曼·白求恩。Thank you. Please, cheers. Cheers. Thank you. Cheers. Thank you all. Welcome to China, communists from Canada. Thank you. I'm surprised you know so much about me. You just came back from Canada from Spain, but you've paid attention to the war against aggression in China for a long time. That was 1931. The Japanese had just invaded China. Thank you. I didn't know much about China then. I can tell you more. Chinese are fighting. Just like the Spanish and all the other anti-fascist soldiers. I could introduce you to fight with the real soldiers if you want. It's a deal. I'll ask my trusted fellow to take care of you. Oh, I am very independent. I don't need any special treatment, thank you. Take it easy. It's not a special treatment. She is a communist, a Chinese communist. Oh? Welcome to join such a sacred war. Please tell your friends. Chinese will be the victor. Yes. The chopsticks are held like this. You see it? Yes. Yes. Oh. That's it. Wonderful. Delicious. Absolutely delicious. Yes. Really tasty. It's nice. Yeah. Please enjoy yourself. Thank you. 苏先生。哦，这是杨虎城将军。孙夫人好。请坐，请坐吧。啊，孙夫人请。请坐吧。哎，杨将军，我知道你人虽然在国外，可心早就飞回国内了。是啊，孙夫人，我哪有心情在国外考察呀？这几个月，我是天天盯着国内的战事，一直请求蒋委员长能让我回国，可他始终不答应。这次，宋子文给我打电报说，让我自动回国。我想，这肯定是蒋委员长的暗示，他总算答应让我回国效力了。老蒋有没有说让您回国做什么？宋子文在香港接的我，他给我看了蒋委员长要在南昌接见我的电报，具体怎么安排，那得等见面以后再说。多事之秋啊，杨将军小心为是。杨将军，以我对蒋介石其人的了解，弄不好张学良就是你的前车之鉴。蒋委员长的为人，我心里很清楚，但现在正是用人之际，就算他睚眦必报，他也应该以大局为重吧。希望是这样，毕竟国难当头，咱们这些在香港的左联文人，也在计划成立保卫中国同盟。小潘明天去上海，就是跟这个有关。好啊，这样大家能各尽其能，何愁小日本打不跑啊？正是。谢谢。Norman Bedou。Thank you. What are you looking for? Where are we? Now, we are in Henan province. It's one of China's poorest places.
The scenery reminds me of Canada. It reminds me of Spain. I arrived in Spain to support the anti-fascist fight there. 首都沦陷了，国民党也一直在溃败，全国上下一片亡国论调，在国民政府里，在国际上到处都存在。不久以前，德国驻华大使陶德曼还跟蒋介石说：“中国现在到了该结束战争的时候了。”一个国家越是妥协与悲观，就越容易遭到侵略与屠杀。反抗才是争取胜利的唯一途径。同志们，我们有4.5万同胞，而日本只有区区7000万。当我们全体民众都站起来抗击敌人的时候，日本的攻势一定会由强变弱，我们离胜利也就不远了。所以啊，要问我中国的出路是什么，那就是坚决不投降，坚决抗战，绝不动摇。同学们，今天的会啊，就到此结束了，散会。主席，什么事啊？周副主席的联络员李兰同志到了。哦，他到了，他是从香港来到延安，可算是远道而来呀。是啊，他还带了个更远道的白求恩先生。哦，白求恩先生来了。好啊。戴元同志啊，我看天不太好，可能会下雪，要不把他带到我的窑洞里来？是。主席，白求恩同志到了。啊，欢迎你啊，白求恩同志啊。Thank you. This is the famous person Miss Song always saying, Chairman Mao. Nice to meet you. 我知道你是参加过西班牙反法西斯战争的老战士了。You are an old soldier. Hey, you really think I'm old? 你真的认为他已经很老了吗？我可以问一问白求恩同志啊，你今年贵庚啊？ How old are you? 哦，对了，我怎么问外国人？他不懂的呀。Chairman's meaning is Western people not used to ask age. Tell him he can ask me anything he wants, just as long as he doesn't ask me how much money I make. 你可以问他任何事，除了 I 挣 was 多少 born 钱 in 之外。 1890. 他是1890年生人的。那你是老大哥啊！ You are older than 我出生在1893年， I was born in 小你3岁。 3 years younger than you. 我想起来了，1885 I 年， remember that the 你们 first 加拿大 railway was 修了第一条铁路， established in that year. 那可是一条贯穿加拿大辽阔国土的铁路 It 啊 traverses the whole Canada. You know about Canada? 你知道加拿大很多吗？我知道很多。你们加拿大有5 There 个 are 湖， 5 great lakes in 叫做 Canada. 苏比利尔湖、 The Superior 密治安湖 Lake, 休伦湖、 Michigan Lake, 伊利湖 Huron Lake, 安大略 Bering 湖。 Lake, the Ontario Lake. 我还知道啊，白求恩同志 And I also know，that 你的家就在安大略湖 You 旁边 live 呢。 beside the Ontario Lake. You know so much about it. 你怎么知道的这么多？ Wait a minute. You've been there, haven't you? 我猜您去过加拿大。我啊，从来没去过。 I've never been there. 但是呢，我可以教你一句中国的古话。
秀才不出门，便知天下事啊！ Intellectuals stay inside. We already know everything outside. 雪下大了，进屋吧，啊 ！Snow's heavy. Come inside. 您坐。好，坐。白求恩同志，请坐呀。谢谢。 Chairman Mao 毛主席 is not as old as me. But based on years in the 你 party, 没有我老，但是按党， I am not as old as you. 我没有你老。 So let's not beat around the 我们今 bush. 天开门见山。 I would like to go to the fronts, somewhere 我想到 there 前 is 线去 fighting. In 想 other 到有 words, 战斗的地方去， somewhere 也 there 就是 is 说， wounded. 到有伤员的地方去。是啊，我们的八路军、新四军都在前线， Yes, the new 他们每一 Army 天 and 都 the 在流 Israel 血。 Army are fighting at the front. They are bloody now. 我知道你在西班牙战场创立了 We 战地 established 输 the 血 blood 站， donor center. 创造了 in the 战争 Pacific 史上的 in 奇 Spain. 迹啊！ It's a miracle. 挽救了很多的生 So 命。 many lives are saved. 但是，我要坦白地告诉你， But 在中国的 I'm 战 telling 场 you, 上，伤 in China, 就是死。 want means death. Then they need me. 他们确实需要他。需要啊！你带来了世界人民的鼓 You're 舞， right. You bring us the 让他们 world 知道 people's inspiration. 现在在东方进行的这场战 The 争 war in the East 是对世界人民的 Chinese 支持。 people's support to the world. 他们挡着法西 They're 斯的子 blocking 弹 the，fascist ballet. 但是 And their 世界人民 sacrifice are 也没有 not 忘记 forgotten 他 by the 们。 world. 白求恩大夫啊，你会让这些农民出身的战士们知道，伤是可以治好的呀。 The wound would be cured. That is my responsibility as a doctor. 这是医生的职责。李兰同志啊，非常感谢你。白求恩同志不远万里地来到中国，而你呢，又不远千里地把白求恩同志带来延安呐。 A lot of my equipment has been confiscated. 就是有很多医疗器械损失了。你的到来就已经证明了 It's a testimony 中国人民进行的这场抗战是正义事业， that the war in China 是得到了 is a 全世界 just 人民的支持。 cause, acquiring the support 这 from 其 the whole 中 world, 包括了日本人民。 including Japanese. 自从开战以来， From the beginning of 我们 the 得到了不少日本民众的支持， Japanese, including 包括许多日本战俘，他们都已经明白了日本法西斯的野心。 Japanese fascist careerism. 所以啊，我们会在一个适当的时候建立一个 So 反 we're 战 going 同 to 盟， build up an 大家一起 anti-war 反对 alliance 法西 to 斯 get。together to against fascism. Chairman Mao thinks ahead. That is a good thing. 你想得很久远，很好。李兰同志，回去一定要替我问候孙夫人，告诉她，中国共产党人永远忘不了她。一定。孙夫人对共产党人对她的关心，一直挂在心上。特别是在上海形势吃紧的时候，周副主席亲自安排她的行程，关心她的安全。为此，她真的很是感谢。她现在一心扑在中国人民的抗战事业上。我来之前，保卫中国同盟正式筹备了。好啊，还有什么其他人吗？有宋子文、孙科、冯玉祥，还有印度国民大会领袖尼赫鲁，美国议员罗伯逊，还有德国知名人士马斯曼，再就是八路军驻香港办事处的主任廖承志。看来啊，那也是一个战场啊。 Norman Bethune, you will be going the front, fighting with Chinese people. Maybe in a short time, we're gonna be separated. Please take care. Please tell Madame Song, any friend of hers,
is a friend of mine. Of course. And Chairman Mao 毛主席 is exactly that. 我真心认为 My friend. 你也是我的朋友。 I have a feeling that in China, 我 I 在 will 中国 finally be able to find what I 也许会 could 找 not 到 find in either 在加拿 Canada 大 or 和 Spain. 西班牙都找不到的东西。你一定会在中国找到很多很多有意义的事情啊！ You could definitely find a lot of meaningful things in China. 日军于12月中旬侵占南京后，以华中派遣军敌州立兵第13师团与华北方面第2军所属矶谷联界第10师团，沿津浦线南北夹击，企图打通南北战场。12月23日，矶谷师团攻陷归仁镇。12月27日，矶谷师团攻陷济南。至1938年元月1日，矶谷师团攻陷泰安。韩复榘放弃泰安、兖州、济宁，造成津浦线北段正面门户洞开。校长，这是军统电讯科最近破译的一份韩复榘和日军第2军司令官西尾寿造来往的电报，有充分的事实证明，在山东开战之初，日方对其实行了离间工作。只要韩复榘的军队不直接参与作战，日本的飞机就不会轰炸济南和青岛，山东可以避免战争的烽火和严重的损失。文佐，您还记得西安事变吧？当时韩复榘发出了马电，他主张的是各省自治，还主张在野名流召开这个国事会议，由国人自己来解决。此人把口载留了。校长，目前时机还尚不成熟啊，况且他手里还掌握着军队。再说，这情报只有我们几个人知道，其他的人都不知道他违抗军令的事。如果这个时候他要是在前线被杀，恐怕传扬出去不好收场啊。要不在第5战区开个军事会议，再研究一下。魏所，您看呢？也好。快点，快点，快点！集合了，集合了！快了，快快！快点，集合了，集合了！快！快，集合了！都快点啊！敬礼！礼兵！向右赶进！向前看！继父兄，屈尊大驾，亲自迎接，俺老韩担当不起啊！哎，客气了。韩主席大驾光临我们河南，我们怎敢不尽力接待呀？我说刘主席，你这话里有话呀，好像我山东省主席不该丢了山东，跑到你河南的地界上来了。哎，向方兄，我是觉得，你好像是担心我们保护不了你的安全，连开个会也要带着这么多的部队呀。你什么意思呀？报告，警卫队集合完毕。此次来开会的所有将领，可是都没有带卫队啊！混蛋，你们都跟着我干什么？丢人现眼！给老子滚回车上去！是，滚回车上去！快快快，快上车！
车，快上车！快点，快上车！快点，都快点！快快快！我老韩一介武夫，带惯了部队，走到哪儿都爱把部队当成命根子，啊，见笑了，见笑了。哈哈哈哈！相方兄，请吧。京福兄请，请。啊，李长官，李长官，啊，哎呀，这次不知道都是哪些人来开会啊？谁也不知道啊。会议开的这么紧张，是啊，不知道该啊，小方兄，辛苦了。你的部队情况怎么样啊？主力部队已经转到鲁西南曹县一带。什么？济南丢失也就罢了，可泰安是战略要地啊，你一定要想办法拿回来呀！哼，南京都弃守了，又何必死守泰安？收复失地，来日方长。我不想跟日本人硬拼，白白消耗我的部队。小方兄，作为一名军人，怎么能够……哎，两位，军事问题嘛，可以稍后再商量。今天难得5个战区的各位长官光临开封，一会儿散会后啊，我一战区做东，请大家在酒桌上好好打个擂台。好啊，那请吧。请啊，请。请。长官。目前，华北和华东的战略情况就是这样的。总参谋部得出的结论是，形势已经到了万分危急的地步，但要竭尽全力扭转战局，尚有可为。大家刚才都已经听完了白总长介绍的战况，是万分的危机。可就在这万分危急之时，由于我们有的高级将领不执行军令，擅自放弃黄河天险阵地，致使日寇全线进入山东，继而又占领了济南、泰安等数座城市。这个责任该由谁来？责任，那南京丢了，该谁负责任？南京丢失了，你就可以拱手相让整个山东吗？委员长，你听我说，相王兄，我的意思不是你冷静一下，你想的那个意思。冷静一下，别拦着我呀！你冷静一下。干什么呀？相方兄，咱先出去逍遥计。我跟你说啊，我是丢了山东，可是能怪我吗？要不是老蒋调走了我的中炮旅，绝不是今天这个结果。咱不说这些，咱先出去逍遥计，逍遥气啊！阎锡山丢了太原，唐生智丢了南京，为什么只追究我韩复榘的责任？还不是他老蒋偏心，想见阎锡山啊！上！哎，这不是我的车，这是我的车，我先送你回去逍遥计，好吧？来，上车。奉军委会之令，韩复榘，你被捕了。刘志，你就是个混蛋！何部长，办好了。诸位同仁，韩复榘身为地方军政长官，居然违抗军令，擅自撤退，虽名为自保，实已罪同卖国，不杀不足以平民愤。为此，高级军法会审议决定，革除韩复榘2级上将及一切职务，判处死刑，立即执行。
一本此志，始终不渝，即敌军一日不退出国境，川军这一日是不会降。刘主席，主席，你没有事吧？要不要躺一下？刘主席，您，蒋委员长，当初我请他入川，是诚心诚意的。后来，我把重庆让给他做陪都，更是诚心诚意的。为了抗战大局，我主动带川军离开了四川呢。主席，你歇歇气，您歇下气。我原打算带领我的川军弟兄，好好的和小鬼子打一仗，没成想，刚一出川，就被他老蒋拆得东一块西一块的。那个仗打的呀，是稀巴烂了，子弹用光了，他老蒋一个大字都不给，还在那里骂我们，说我们川军是草鞋兵啊，是狡猾。主席，您不要激动了。好歹我现在还有23集团军，我还有机会，我让他老蒋好好的看着我们川军雄起的样子。主席，我来就是想跟您说这个事。今天报上说，政府已经免去了您23集团军总司令的职务，而且部队已经转投第3战区，归顾祝同指挥了。南京刚刚实现徐州大战战绩，偏偏在这个时候，东边死了个韩复榘，西边又死了个刘湘。分开来讲韩复榘的被杀是该杀的。在战争中，必须提倡英勇向前的精神，必须要反对逃跑主义的倾向。但是刘湘的死未免有些太可惜了。有报道说，刘湘是被蒋介石给气死的。这个蒋介石1927年他就是这样。当时还在国共合作，北洋军阀是革命军的共同敌人，但他偏偏要搞分裂，逼得我们起来反抗。北伐大业也就半途而废了。现在抵抗日本侵略是全民族应该面对的主要矛盾，可他蒋介石却又不忘排除异己。我们要有所警惕。那我们对刘湘的死，是不是应该表个态刘湘率部出川抗战，他的爱国行为是应该得到肯定和赞扬的。以我的名义发个唁电，2句评价：国家是一栋梁，川军是一主帅。另外，再转告四川的军政要员，希望他们顾全大局，坚持抗日。哎呀，
参座好，恩来好，诸位好。恩来呀，你的想法我已经向蒋委员长报告了，他已下定决心进行会战。我马上就要去徐州，去帮助第5战区司令长官李宗仁。临走之前，还想听听你的意见。好啊，来里边请，请。我来介绍一下敌人的态势。根据我们掌握的情报，日军集结了第13师团和第10师团主力，南北对进，妄图占领徐州。我们的想法是，在徐州以北寻找战机。所谓的徐州以北，指的就是台儿庄，这里是水陆陆路的要地，战略位置十分重要，在这里开辟战场，可以守点打援。好。参座可以说服李长官，新四军第4支队可以在淮河流域展开游击战，配合李品贤集团。好，我们就在台儿庄开辟战场。恩来啊，我们还需要你帮个忙。帮个忙？好，再见，白参座。再见了。刚刚白参座说想让我帮个忙，他要向我借个人，帮李宗仁打好这第1仗。那没问题。我们在平型关和太原会战中打出了名，现在国民党军队中很多人推崇我们。阎锡山在山西经常请我们八路军给他们讲课，彭雪枫就去了好几次啊。白参座想要谁呀？他呀，是想要我们的爱萍同志。我？对，上次你到白崇禧的刨冰堂训练班给他们讲课，很多人反映我们这位少将高参很有水平，所以自然传到了白崇禧那里。这可是白参座亲口点的名。去吧，这是个机会，认真对待，好好准备。好。台儿庄之役，日军可能是开进机，战斗展开机。你今年多大了？31岁，比长官小20岁。你对这个战役是怎么看的？面对这样的敌人，您敢拉开架势，真刀真枪的打一仗，就已经赢了一半。怎么讲？因为现在有的人想要投降，有的人想妥协，而您真刀真枪的打了一仗，您已经赢了。您赢得了全国人民的心。那你认为最先打响的会是哪支部队啊？矶谷师团，可能打响第1枪。那我方的弱点呢？有。我能直说吗？说。因为您的部下是桂系。你怀疑桂系不会打仗？桂系军队能打仗，两广的士兵能吃苦，天下闻名。这样的军队，你还怀疑什么？因为这是您的军队，也是您的家底儿。但是我们中国共产党人更相信您李将军是一名爱国的将领。留下来吧。先前周副主席交代过，我的任务就是传达一下我们的作战思路。现在我的任务完成了。你想清楚了，不想留在我的司令部当个高参？
不必了，您的身边一定不缺人才和将才。我相信，只要您下定决心，一定能打好这仗。第5战区司令长官李宗仁命令第3集团军迎击矶谷师团，命令第22集团军坚守藤县。矶谷师团遂在藤县以北地区被川军拖住，陷入苦战。師団長殿、磯貝蓮介師団は数県から南進し、新プロを徐州方面に向け進軍しております。我が第2軍司令部は師団長殿のご意見を伺いたいのであります。それはいかん。磯貝の力だけでは徐州攻撃は無理だ。西尾歳三司令官に連絡するのだ。第6師団は偉大航路を南下して左翼より第10師団と策応する。歩兵第11、21連隊と野砲第5連隊の両大隊による坂本分遣隊を組織することを命ずる。直ちに意見を南下し、巨辺、臨近を攻略し、第10師団と合流せよ。はっ。師団長殿、我らと磯貝師団との合流場所はどこにしますか？太子所だ。元月18日，板垣征四郎面对矶谷师团困境，紧急组建坂本支队，以第21旅团长坂本顺为支队长，下辖2个半联队，从山东潍县南下，进攻莒县，以配合矶谷第10师团向鲁南的推进。3月14日，台儿庄战役打响。同日，日军坂本支队进攻临沂，矶谷第10师团进攻藤县。台儿庄战役第1天，拂晓，日军矶谷第10师团在飞机战车的掩护下，向第22集团军前哨阵地发起攻击。10强日军向124师发起攻击，界河日军和127师在激战，襄城日军与125师在激战。汇总当前战况，向委员长报告，台庄开战了。是。告诉我王明章的具体位置。藤县一带都是川军。川军。两下店方向，日军从3面向我军发起攻击。1天了，阵地还是我们的。禀告王明章，藤县为金浦路北端要点，关系全局，应竭力死守。是。命令85军立即驰援。是。报告，紧急电报！林长官，3个方面均已失守，我已把部队收缩到藤县县城。现在敌人已经进行了2个小时的炮火打击。你现在还有多少人呢？不到3000。报告，南城被日军占了，现在他们正向东城和西城进攻。喂，所有的电话都打不通了。现在只有西关还在我们手里，我们可以在那里组织反击。
长，师长，师长，师长，耶！我们守了几天了？3天半。你能确定是3天半吗？我确定。可老子的，我们赚了，赚了，赚了，我们赚了！师长，师长，小鬼子，老子和你们拼了！3月18日，日军矶谷师团攻陷藤县，当晚向临城枣庄发起进攻。川军第122师师长王明章殉国，旗下伤亡10000人以上，日军死伤达2000余众。藤县保卫战为第5战区的台儿庄战役赢得了事件。1938年春，日军第108师团主力、第16、第20、第109师团及9警旅团各一部，共3万余人，分9路向晋东南地区的中国军队大举围攻。据此，第2战区东路军总指挥朱德召集国共双方的高级将领共商对策。会议已经进行到第5天了。总之，我们的方针是以内线牵制与外线机动相结合，以广泛的游击战与有利条件下的运动战相结合。只要坚持以次要兵力钳制敌之数路，而以主要兵力对付敌之一路的原则，就一定能够粉碎敌人的围攻。说得轻巧，日军进攻台儿庄的兵力也不过3万人，国军动用10几万大军与之抗衡，尚且伤亡惨重。而这次围攻晋东南的日军是3万多人，我们的部队数量还不到台儿庄战役时的1半。这仗怎么打？台儿庄周边的地形平坦，十分有利于日军机械化部队的大规模展开。而晋东南这里山高沟深，敌人行动不便，火力优势也难以发挥，正是实施游击作战的有利地形啊。山高沟深，日军行动不便，我军行动也同样不便呢。我看，在内线作战的部队是最吃亏的，他们等于是被日军堵在屋子里打。曾局长，请放心，留在内线牵制敌人的任务将由八路军担任，在这方面我们有经验。可是，外线作战也不好办啊。台儿庄战场的那些外线部队，差不多都打光了。台儿庄采取的是正面阵地防御战术，总是死守着一城一池跟日军硬拼，所以才伤亡惨重。我们是要在外线进行大规模的游击战术，不断的侧击、伏击，并适时集中兵力，歼灭敌人一部，从而达到运动中击破一路、震撼其他各路的效果，从而粉碎敌人的9路围攻。游击，游击，又是游击。日军9路围攻，敌我犬牙交错。这游击战有这么容易吗？是啊，上个月我派了1个师的兵力出去打游击，结果呢，游击战打成了遭遇战，伏击战打成了突围战，3000多人的队伍，1、2天的时间就报销了。那可不一定。八路军前2天才在神头岭打了场伏击战，听说消灭日军1500余人。听说，只是听说而已。报告。诸位，我这里刚得到个消息，129师将集中3个团的兵力，在韩长公路上打一场伏击战。我想邀请诸位到现场观摩指导一下，不知诸位意下如何啊？这个嘛，你看呢？既然是去观摩我129师作战，我刘伯承
绝对可以保证各位的安全，请大家放心。咱们当兵的哪里会怕看打仗？我愿意去，我也去，我也去，我去。那既然刘师长在这里开会，那这场仗由谁来指挥呢？是我们129师的副师长徐向前。原本是八路军第129师的一次山地伏击战，应了朱德总司令的真诚邀请，变成了八路军和晋军高层指挥员帷幄携手的一次战地观摩。下面由我来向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具体的作战部署。你看那边，386旅771团为右翼，769团为左翼，埋伏在公路以北的山地，并派出小部队到公路以南这个山脚下进行埋伏。386旅772团主力集结于马家拐，阻击可能由黎城来源之敌，掩护我伏击部队右后方的安全。769团以4个连的兵力深至春树岭、河南店之间，阻击可能由歙县来源之敌，保障我伏击部队左后方的安全。既有伏击的安排，又有阻击援军的准备，考虑得很周全呐。一处受袭，他处必援，这已成了日军的基本规律。所以我们有时候要反其道而行之，采取攻其必救、歼其救者的这种战法，专门打击敌人的援兵。既有大夫，又有右辅，你们真不愧是游击战的专家呀！说的是啊，设伏地点选得不错。部队什么时候进入阵地啊？部队已经进入阵地。已经进入阵地了。我怎么看不见？游击作战非常强调隐蔽性，我们要求部队在设置伏击阵地时，一定要巧妙地利用好各种伪装。挖工事时，尽量不翻动旧土，踩倒的草要顺着风的方向给它扶起来。在神头岭战斗中，敌人的尖兵距离我们的伏击部队只有10米左右，没有发现我们。佩服，佩服。连长，这鬼子咋还不来呀？急啥？又不是第一次打仗了，还这么慌慌张张的。不是，我不慌张，我就是想见见汽车，我还没见过那玩意儿呢。哎，汽车没啥，就是带轱辘的铁皮房子，啊，比马车大，也比马车跑得快。那还咋打呀？